好了，欢迎收看本期的搞距离距离，我是钟文泽。我们现在正在 MWC 索尼展会的现场，然后呢，我们现在面前就是索尼今天刚刚发布的 Xperia One。哦，这好像这个数字是这个系列重新有一点点从头再来的这种感觉，对吧？今年发布了三款手机，一个是这个 One， 一个是 Ten， 还有一个 Ten Plus。其中这款手机呢，它是一个旗舰机型，它呢拥有的是高通骁龙855的处理器，同时呢有一个6.5英寸。21:9的屏幕，大家看，虽然说66.5英寸，但是因为采用一个21:9的屏幕，我们整体看它的宽度，对吧？现在我这机器拿不下来，但是宽度明显要更窄一些。这个部分呢，我可以拿一下这个华为的 Mate 20 Pro 跟大家对比一下，大家能看到吗？明显它没有采用这个曲面屏的前提下，明显还要更窄一些，因此你单手握持的时候显然会有一个更好的效果。这一次呢，大家看索尼在整体的边框上也算是对于索尼来说最窄的一次了。然后呢，这一次它那个背面采用的是后置三镜头，然后其中一枚主镜头呢是1200万像素的镜头，一枚超广16毫米等效焦距，一枚52毫米焦距的这个长焦镜头。而且刚才我们看到这一次索尼在这个镜头拍照方面加入了很多相机才有的功能，比如说这一次在 Xperia One 这款手机独占上加入了眼控对焦。什么叫眼控对焦呢？就是我们在拍人的时候，日常大家如果拍摄照片的时候可能知道，大家可以识别人的面部进行一个对焦，但是索尼在相机上其实就已经有了这个眼控，就是它可以直接把焦点对准到你的眼睛上。我们刚才体验了一下，发现这个功能确实定位非常的精准，就是直接能把你的眼睛对得非常的清晰。另外一个部分呢，就是索尼这次加入了一个类似于叫专业级的摄影功能。专业级的摄影功能呢，可以，因为它本身是一个21:9的屏幕嘛，它可以以21:9的屏幕来进行录像。在录像的过程中，用户可以拍摄 HDR 的视频，也是一个实时的 HDR 的视频。然后在 HDR 视频拍摄过程中呢，用户有点可以选择像怎么说，有点像选择这种 log 模式，就是本身它是突出动态范围的，但是颜色不是非常饱满。然后在后期你可以自己选择，可以选择不同的这个LUT，然后把这个画面的颜色调整得非常鲜艳。当然我们刚才体验的过程中，这功能小小的失灵了啊，现场一度十分尴尬啊。但是工作人员跟我们说，在正式量产版的机型上，这个功能呢将这个正式的出现啊。现在可能还是毕竟是一个工程机。然后现在呢，这款手机其他部分的硬件配置呢，它是一个3300毫安时的电池，但是不支持无线充电啊。这个索尼刚才工作人员跟我们说，也是因为他们里边要考虑到采用这款手机更薄，因此这个如果加入无线充电线圈呢，这款手机的厚度就控制不了了。好，以上呢就是我们对索尼 Xperia One 这款手机的现场一个快速的摆在这儿上手的体验啊。关于这款手机更多更详细内容，大家可以关注同一数码以后续的报道。我是钟文泽，我们下期视频再见。